啊，这平安。平安。我相信咱今仔日早起起来，大家心情拢真平淡吼。最近安尼一个月时间，你甲无想讲，全世界发生遮尔济个代志吼，对马航的失踪吼，即个东南亚失踪，然后咱去看见讲，后来马航迄个吼，就互拍了吼，看到讲非洲一台无人机咧向北边飞，嘛失事吼。过来咱的平湖无人机的失事，以色列甲巴勒斯坦的战争，即马是已经引起全世界，连基督徒拢足不满吼。咱台湾嘛足侪牧师咧发起讲拒绝甲以色列的往来吼，因为以色列伫迄个所在对巴勒斯坦人加沙走廊也所行迄个战争的手段，改成已经超过吼，所以全世界基督教国家，包括美国长老教会有迄基金伫咧投资伫世界各种的事业吼。透过一个公司伫咧做遮个投资，迄个中间嘛有投资一部分是以色列的即个事业的发展。美国长老教会决定撤退吼，我将遐个股票拢卖了，我支持即种的营运吼。咱去看咱的平湖飞机的失事到底怎高雄遮尔大个复杂的问题。遐尼济条街仔路，安尼规逝路拢炸甲空，敢若像一条水沟安尼。我昨暗无看，早起起来，无孙娘就咧外口，伊昨暗毋知看到几点，我看伊拄咧看电视，伊看着哇，开始报道遮个代志。可能我人无啥会注意，一直看。早起起来，伊咧甲我讲，我才知影，后来我才开始看。所有的新闻大概拢报道这个消息，遮尔大的灾难。我想台北市市长郝龙斌同新北市长朱一伦拢宣布，明仔载，明仔英人本来是烟火节啦，烟火节拢总取消。我想这是对的，这是对。伫这个时阵，这是高雄发生的代志，就是咱的国难，会当看做是咱的国难。而且甲吴长老咧讲的是讲。你看，迄个伫乌克兰，迄个马航拍落来，互迄边的军队拍落来，迄个内面足侪是荷兰人。荷兰人，你看荷兰即个国家是哦，亲像国葬国葬迄种的礼仪、迄种的规矩，来为着遮个人来安葬。毋若是安尼尔，咱嘛有看到迄个影片，是遐个人，无论倒一个国家的人。运转去到伫荷兰，落无人机，一个人的迄个棺木，用台灵车安尼咧载，用军礼，用军礼，我想军礼迄就是上界隆重，一种的礼仪，是来面对遐所有的死亡的人，这就是一个民主国家是讲一个尊重。人的性命对人的性命迄种的尊重毋是像咱伫平湖无人机摔落来是，大家拄仔咧烧抢生理遐个壮丽声咧烧抢生理，抢无着会犯太。讲台北这边遐个礼仪师、遐个化妆师去义务的为着遐个人，甲因化妆，互因一个较水、较好看的面容。所以平湖迄边的人做无着生理共款，大家伫遐咧冤家迄种的对性命的尊重、生命的尊重，迄种的观念。所以咱咧讲，基督教国家对圣经、对人的性命迄种的尊重会看重，实在是足无相像。即摆高雄发生即个代志，我想。咱真正是爱看做是咱的代志，看做咱代志。所以即马新北市、台北市拢停止迄个烟火节，
大家拢准备好势，随时拢要去高雄支援，才会救难队拢要去高雄支援。我中昼看迄个电视，中华的迄个救难队，拢已经一拍45名，拢总集合起来，随时就要去到高雄，也来参与才会救灾。到眼前，咱即马所看到，我离开厝内讲已经25个，早起起来讲24个胡顺流讲伊对2个一直看20几个安尼，早起落尾佫一个25个，即摆还佫有落会失踪的，到底有人佫待伫迄个下面的，嘛也毋知影。有个人我连对遐经过卜一个，都毋是的，毋知影。所以我相信迄个人数可能会佫增加。有诶去到伫病院烧啊，像讲咧讲一个苹果日报的一个记者，烧50%以上的烧烫伤，即嘛足危险无得到尾毋知安怎，咱嘛毋知影。所以咱真正会为着这代志来做对平湖的防难佫到即个代志，我想这是真正讲一礼拜到一礼拜中间，咱所对台湾，咱即个国家所拄着真大的灾害咱来即个。好，咱今仔日佫倒转来，咱的教育学书的查经，咱来进入第3章第3章，咱今仔日讲英文客观第5版英文客观第5版。伫互咱的手头的迄个资料，我将遐个英文甲伊删掉，英文甲伊删掉，所以咱会通比较咱的圣经来看。大先咱看第一段，就是第1节到第5节，伫即个遮所要讲。保罗咱遐会记保罗第1章第6节，第1章第6节迄个所在，就责备遮个加勒泰的人讲。我希奇你们这么快离开那借着基督之恩招你们的，去从别的福音。我感觉真正奇怪，我拄前骹拄走，后骹遐个假先知入来，就传迄个爱行犹太的礼仪割礼，你就马上离开恩典，然后去趁割礼，就去行礼仪。我感觉真奇怪，恁态度会安尼？然后今仔日咱看第3章。第1节，伊用搁较严格的话，讲无知的加勒泰人，啥人甲恁迷惑？谁迷惑了你们？谁迷惑了你们？耶稣基督被钉死在十字架上的是你们眼前不是有一幅清楚的图画吗？咱看去保罗一连2摆，伫遮咧责备加勒泰人。第1摆是真温和，讲我感觉足奇怪，态度会发生即落代志。但是即摆足严格，讲无知的加拉太人。咱看见保罗伫即个第3章内面，伊嘛用真粗浅的话，拄则咱所读的迄个所在，讲弟兄姊妹，让我从日常生活中举一个例子。伊是对迄个日常的生活开始来咧讲。一句话咱看见保罗，伊真正亲像伫哥林多前书伫迄个遐所讲，讲我对啥物款的人，我就讲做啥物款的。所以，伊是用粗浅、用生活上迄个简单的语言来讲。我做加勒泰，对加勒泰人，我嘛真做一个加勒泰人，我嘛真做一个无知的人，亲像安尼子。所以，伊用真粗浅的话来甲伊讲。总是咱会通伫即个遮看去，保罗虽然是责备，但是伫迄个责备的后面，其实伊嘛是有带着另外一种，咧亲像咧甲因呵乐。恁已经得到即个恩典。好的消息，等于恁敢若亲像有看见100度耶稣受定的100度伫遐，安尼意思就是讲，耶稣基督受定死是伫耶路撒冷的所在，总是因是伫加勒泰，用信心的眼光，因嘛有看到迄100度，因嘛知影耶稣会受苦、受定、受枪插，种种遮个代志，所以。伫迄个咧责备的中间，伊嘛是呵乐的。恁前已经得到即个恩典的福音，即个好的消息，恁嘛热心追求，太短遐尼紧，恁就离开啊！恁啥啊？明明知影耶稣基督为着咱受苦，定是伫死，搁活，恁太短放散离开耶稣基督，即个恩典。
恁太去趁，去走倒转，去转去趁有诶的道路。所以伫即个遮，保罗意思来讲，咱应该是时间哪经过哪经过，咱应该是愈来哪进步较对的。恁反倒愈倒退，放杀福音，放杀迄个稳定的道路，搁再走转去行律法、行礼仪的道路。这是保罗袂当了解。人是对细项的代志，哪来哪学习，哪来哪进步，哪来哪对大的代志来中进。恁颠倒是退步，反而退步，反而去行肉体上的恶意。所以保罗伫即个遮求完咧甲伊讲，恁的确毋通袂记迄个起初，恁得到福音，得到稳定的是恁的日子，恁捌一心追求，虽讲恁即是受过的，离开，总是恁会当去改变，恁会当去倒转来，甲来超吹上帝的救恩。所以伫第42迄个遐说讲，过去遐虽然是失败的经验，敢真做是拢是空空的嘛？伊讲绝对毋是，因为伊知影，因当时选择即个信仰的时阵，伊嘛捌受苦啊，伊嘛捌努力拍拼过，所以只要恁若改变，恁若改变，搁倒转来，恁犹原会通得到迄个稳定。所以迄个毋是真做空空。咱前一摆捌咧讲，毋知是伫即个所在，还是伫讲道中，讲我咧讲，每一个基督徒改变的迄个过程，还是迄个改变的迄个经验，拢是一段故事，拢是一个咧追求自由信仰的自由的一个故事。所以每一个人毋通袂记你讲，咱过去虽讲有时检测有失败、有忧苦，还是讲过去咱拜偶像，遐个经验虽讲失败，总是犹原对咱今仔日要坚固咱的信仰是真做有帮助，毋是空空的，毋是全然无有意义，毋是全然无有意义。然后第二段，咱对第6节，咱会通看到即个第9节的所在，保罗就提起亚伯拉罕。用亚伯拉罕来加强伊所主张伊的理。伊讲伫亚伯拉罕的时阵，嘛无有律法啊。亚伯拉罕迄个时阵也无律法，律法是当时才颁布，才上帝伫遐颁布律法。伫西奈山对无？伫西奈山的时，摩西上西奈山，结果遐个百姓挡袂牢，等候40日暝。看因伫迄下面，毋知影摩西伫山顶到底发生什么代志，所以因搁倒转去拜迄个金，所以伫遐失败，伫遐犯罪。摩西摕迄个10条诫命，迄个律法落来看见因的犯罪，大生气，将迄石板甲弹落，摔破，只好伊搁一摆去西奈山，搁第2摆，上帝搁颁布迄个10条诫命，所以迄个律法是对。伫西奈开始才有，所以保罗伫即个遮提出讲，伫亚伯拉罕的时嘛无啊。安尼，恁敢讲亚伯拉罕是无谦卑嘛？亚伯拉罕伫上帝敢讲毋是异人嘛？所以咧讲，亚伯拉罕是因为信来得到称罪。亚伯拉罕是因为信心，毋是瓦克律，伊通伫上帝的面前徛在，甲上帝有合宜的关系，毋是惊律法。乃是因靠信心，所以伫第6节到伫第9节的所在，伊保罗就提起这个，然后伊就继续来引申，就要讲起，既然人伫亚伯拉罕的这个信仰的人选择这个信仰，伊就继承，他就继承了亚伯拉罕的信心，嘛真做是上帝的子民，特别耶稣基督。咱若接受耶稣基督这个信，咱就连接上跟亚伯拉罕的这一条信心之路，然后我们也都成为上帝的儿女。咱拢亚伯拉罕伫基督的内面，咱拢得到称罪。然后咱就来看第15节，对15节开始，以这个遮好啊，本的圣经，咱拄则所读的讲，弟兄姐妹们，让我从日常生活中举一个例子。当2个人同意某一件事，并且签订了契约，没有人能有所增减。和合本的圣经是这样讲，他说：“弟兄们，我且照着人的常话说，拄则我咧讲，拄则讲，
啊，保罗伊无用真深的学识还是道理，伊即嘛讲，我是咧照普通人所讲的话来甲恁讲，来甲恁讲。哦，这亲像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的时，伊开始咧讲，我以前来伫恁的中间，捌用真大的道理，但是即摆来，我再不讲那些大道理，我只提耶稣基督的十字架。我只提耶稣基督的十字架。人看做是见笑，我看做是宝贵。迄个耶稣基督的信，所以伊就讲用普通人的讲法。所以伫即个遮，伊就是要讲起讲，伫阿伯拉罕的内面，上帝已经应允，迄个应允，迄个恩典，毋是通过律法，乃是通过信心。人若是煞接即个信仰的道路，安尼咱由来就通成就迄个永远的产业。因为上帝袂反悔，因为上帝袂去改变伊所立的迄个甲阿伯拉罕的约，所以咱对15节，咱来看到20节，这个一个大的话题，就是咱今仔日的重点。讲咱拄则所看迄个现代中文的翻译内面讲法律和应许，法律和应许。咱来看第16节，咱来看第16节。同样，上帝已经向亚伯拉罕和他的子孙立了应许。圣经并不是用向子孙指多数的人，而是用向你的子孙指一个人，就是基督。所以，今仔日咱的重点就是看这个所在。保罗提出阿伯拉罕这个例，阿伯拉罕迄个时代也没有，所以阿伯拉罕是靠信心，毋是靠律法，是先有恩典。先有应允，上帝予阿伯拉罕的应允，然后来走。所以，保罗伫即个遮咧讲，通过耶稣基督所咧讲的迄个耶稣基督，咱若对接受耶稣基督，然后咱就接到伫迄个源头，接到伫迄个源头。第17节，我的意思是，上帝立了约，并答应持守这约。那在430年后才出现的法律，不能够破坏这约，以致取消了上帝的应许。不能圣经讲，和本的圣经说，神预先所立的约，不能被后来的律法所废掉，叫应许归于虚空，不会。上帝已经应允，所以上帝是大先立迄个应允，然后才使迄个律法。上帝所后来所修饰予迄个律法，毋是要推翻前所应允，乃是要爱迄个律法指出讲将来所要成就的事，要指出迄个代志是啥物时阵会来临。所以厄古斯丁伫即个遮，伊安尼讲，厄古斯丁的讲法，伊讲，假如使人称义的是律法，那么亚伯拉罕就没有称义。如果是爱通过律法才通称做义，安尼亚伯拉罕等于是无称义嘛？伊迄个时阵无法度通行律法，所以这是厄古斯丁伊甲咱提醒。所以因为伫伊个时代了后，在真久了后才有律法，所以遮个假先知、遮个假教师，因不得不来承认，人称义毋是靠律法，乃是靠信心。所以伫古早遐信仰的遐人，遐信仰的先辈、信仰的伟人，因拢是靠共款的信心来去成就。所以咱得救，因为咱相信过去所发生的代志，就是耶稣基督为着咱死。咱得到称义，嘛是因为咱相信伫将来，耶稣基督要搁为着咱去再来即个代志。互咱若是偏掉，安尼咱就会通称做义，咱就会通偏掉上帝的应允。然后咱看到第19节这个所在，那么法律的目的是什么？法律是为了指出什么是过犯而设的，直到那应许给亚伯拉罕的子孙来临才结束。法律是由天使借着一位中间人颁布的。伫这个遮，保罗介绍要讲，律法嘛有伊的功能，律法嘛有伊的功能，嘛有伊的用途啦。律法不是专念无，所以伫这个遮讲，律法咧指出人所犯的过失，所以
俄国水电讲，律法是互遐个骄傲的民族，若是听的稳定，只有谦卑的人才会领受。所以以色列人嘛，伫旷野犯罪，伫旷野犯罪啊，安尼互因通得到完成的机会，互因会通搁一摆谦卑伫上帝的面前，安尼因才会通追求上帝的稳定，袂搁再骄傲。而做是因为靠家己去行遐律法，通得到。律法是要指出人的犯罪，人已经做唔到，所以互人会通搁倒转来谦卑。来追找上帝的应允，来追求上帝的应允。然后咱看21节的所在，21节讲这样说来，法律跟上帝的应许相抵触吗？讲绝对不是。如果法律的颁布能够给人带来生命，人就可以靠法律而得以跟上帝有合一的关系。律法甲上帝的应允是对立的嘛？而这个保罗要讲是讲，惊律法袂当互人有活命，总是律法甲应允，毋是全然对立，因有两项无共款的功用。律法要指出人的犯罪，互人谦卑，倒转来归找迄个上帝的应允、上帝的稳定。所以这下讲，想述律法的甲想述应允是同一个上帝，所以哪会太多会互相矛盾？拢是上帝所想述，所以袂伫迄个遐有矛盾，袂伫遐有对立。所以讲，律法使我们知罪，互咱会通谦卑，只有稳定才通提供伊利的方法。所以上帝用另外一项代志来代替律法的功效的地位。律法袂当互人活命，总是基督来亲自来完成迄个律法的要求。安尼律法就无必要，律法就无必要。咱只要活伫上帝的恩典，就是耶稣基督内面的迄个应允起来足够了。咱就毋免搁再问。虽然无对立，但是伫过去还是现今，迄个律法的功用是咧甲咱提醒，咱犯罪，所以咱来谦卑倒转来。但是人得到的，毋是靠我靠，是我靠上帝的恩典。所以律法无必要。咱只要倚靠上帝的恩典就够了，这是保罗所要主张的。因为基督啊已经完成迄个律法的要求。22节，伊这个加讲，然而圣经说，全世界都处在罪的权势下，会要以信耶稣基督作为领受上帝应许的根据。这个应许是赐给所有信的人。所以，如果若敢若律法无有稳定，安尼就是敢若。互人知影家己犯相反的罪，但是无得到义。敢若像一个人知影家己破病，但是伊无得到医疗，伊无得到治疗。敢若像家己知影倒位有空喙，总是毋知影安怎去甲伊包好势。所以需要稳定，只有稳定会通救人，只有稳定会通将迄个人的过失。弥补，来弥补。所以23节以后，23节以后就讲起一个，讲新的时代来临以前，律法当然有伊的功用。律法甲咱保守，敢若像一个媒介，还是讲是一个监护人共款，咧甲咱保守，互咱知影咱已经犯罪，来紧倒转；互咱知影咱已经犯错啊，咱紧反悔。咱若反悔，你就会记得，所以律法有伊的功用，但是当新的时代来，当耶稣来了，咱就毋免搁再靠律法，律法就叫做无必要。所以对22节一直到上落尾，26节讲，恁大家拢借着信，你们大家都借着信，跟基督耶稣合而为一，成为上帝的。所以当新的时代、信心的时代来临了。咱就毋免搁再靠。亚伯拉罕的时代无有律法，是靠信心。当以色列人犯罪了，上帝颁布律法，人靠着律法知影家己犯罪，谦卑倒转来上帝面前。当耶稣基督来了，就完成迄个律法的要求。所以咱靠信心，甲基督结连，就甲亚伯拉罕结连。
人毋是靠家的，咱是靠上帝的恩典，靠上帝对后个人的应允，一直到耶稣基督为止，是真迄个功能。然后一直到有一日，咱相信耶稣基督会过来，去。所以今仔日第3章继续迄个遐咧讲，上帝的应允，耶稣基督的恩典较关有法，咱无需要搁再夸口，咱只有信心来，咱就会通完成迄个，咱就通一直甲上帝建立有通。所以咱今仔日地方讲，应允较关就是咱无搁再夸口行，乃是用信心甲耶稣基督结。所以也实在讲，恁是说甲基督合而做一，亲像穿基督伊的活命证。亲像保罗讲咱基督的内面，咱就讲做新创造的人。咱来看咱今仔日，互咱的两个题目，咱三甲来看下。第一个题目较麻烦，讲伫即章的内面，伫第3章的内面。出嚟几摆，咱来请一个人来算看卖无？哈哈哈！我嘛无比较算。两个译本一样吗？啊？两个译本一样。应该是一样。如果用蓝色这一本，如果是蓝色，因为那个嘉文数字一样吗？啊？出现几次那个一样吗？不同的，不过现代中，因为你们现在手上拿的现代中译本大概不会不一样。如果是北文有可能有加起来，来，咱来试看嘛，来，下面人要分析来算看嘛，在第3章，在加拉太书第3章，就这一章就好了律法总共出现几次？还是法律？律法好来，那个谁？好，嘉文来算算看，律法出现几次？然后在本章里面，应许出现几次？我们请主任解好不好？应许出现几次？还有在本章里面，信心出现多少次？哪一位来算算看？顾弟兄，好不好？你来算算看，在这里面，我们信心出现了多少次？我们来算算看。我们做一下比较，保罗他的重心放在哪个地方？他信上帝也算是一个信。好，差不多了吧？好，行律法律出现了几次？20次吗？20次吗？20次，出现了20次好，应许7次，上帝的应许。然后信心呢？信心很多次了。
15次，信心15次。好，我们再回去再慢慢的再算一次看看哈。好，第4个小问题说，请写出前5节中的6个问题。头前5章，第1章到第5章，拢总有6个问题。拢总保罗发出6个问号哈。好，第1个问号说，你们眼前不是有一幅清楚的图画吗？意思是，恁已经看见耶稣基督受定，敢若像一幅图伫恁的面头前，用恁的信心恁看到，总是恁是安怎样？好，第2个问题你讲啥？好，第2个问题。靠律法是靠？好，第2节对吧？是靠律法吗？行律法还是靠信福音？好，第3个问题在第3节，你们为什么这么无知呢？你们为恁太加入咯，恁奈这样无咯，恁太离谱。然后第4个问题，恁是靠家己，还是靠上帝的灵？上帝的圣性。恁是靠家己是第3节。讲恁是靠家己呢，还是靠上帝的圣性来开始接受上帝的圣性开始？恁即阵是要靠家己的能力去完成吗？要行入关吗？来，第5个问题，恁以前的经验，敢是方面，敢是突然的，没有功效的？难道是突然的吗？保罗自己说，绝对不是，因为上帝是你的圣灵。在你当中行各样的神迹。好，最后一个问题，同款要倒转来讲，恁是因为行律法，还是因为恁信福音？伫恁的中间，遐尼济的真正，遐尼济的代志发生，是恁是靠行律法，还是靠恁的信心、信福音？好来，咱来对加拉太第3章第6节、第8节、第11节的中间，咱来将这个来情况看来圣经讲的亚伯拉罕的是讲安怎？他信上帝，因为安怎？因为伊的信上帝认伊做义人，因为伊信上帝，所以上帝嘛，因为伊的信，所以上帝看伊做义人。圣经，然后过来第8节，圣经必先看到，上帝要使外邦人当然，因为外邦人嘛要因为信，所以甲上帝会给人建立彼个合意的关系。所以早已经将这个福音传予亚伯拉罕讲安怎？万民都要通过你，万民都要借着你们上帝事。意思就是讲，亚伯拉罕的这个信仰的故事，犹原要传伫外邦的中间，互人因为亚伯拉罕的信，当咱接受耶稣基督了后，咱犹原会通得到上帝的应允。使万民都要借着亚伯拉罕来领上帝的事。来第11节，可见无有人会当靠遵守法律来安怎来通甲上帝有关的，通称义的无有人，没有人可以靠着遵守律法来跟上帝得以称义，被上帝称义。因为圣经安怎讲？因信而得以跟上帝有合一关系的人，将得到生命。因为信称义的人，因会人得到活命。第11节的所在，第11节。所以我想通过安尼，互咱做一摆会通做一个复习。好，今仔日咱的3件咱就到此。